这里是军情观察室，我是董家耀，我为大家报告和分析过去七天全球最新的军事动态。本周重点关注消息啊，本周有多场的演习呢，刚好在本周开打，都是极富对抗性的。一方面呢，中国大陆解放军方面呢，解放军派出海军呢，远赴澳大利亚，首次参与美国、澳洲展开了在海上的相应对抗和切磋的演练。另外呢，解放军也派出了3000多的兵力，远赴到俄罗斯啊，参与俄罗斯正在进行的东方2018战略演习，而且演习当中有明显的相应实战对抗，演练新的巡航导弹等等。同时，美国强烈关注，美国说这次中俄大规模演习还有没有曝光的相应的秘密的科目。今天会分析还有一个消息呢，就是台湾啊，台湾本周也有两场演习，一方面是台湾的海空军部队展开了天龙操演，模拟中国大陆解放军的军舰还有战机呢，多次绕台湾的东部突然对台湾发动突袭，台湾怎么在海空上进行反制。同时台湾的军政界呢，展开本周的兵推，暂时模拟指挥作战，这是台湾。另外在美国，美国在9月上旬呢，秘密展开一个突然的演习啊，这个演习是突然关闭 GPS， 关闭 GPS 没有全球定位系统，美军的航母和战斗机如何作战。同时美国说一旦开战会关闭其他国家使用的 GPS， 解放军当然是警示啊，解放军打造北斗系统到底到现在达到什么样的战斗力，今天分析。不过首先看看这最新军情谍报。来看最新的军事消息啊，最近有关台海两岸紧绷的军事态势呢，很多分析文章，但真正引起大家关注呢是苏启这两篇文章。苏启这个文章发表在台湾的联合报啊，可以说一发表就引起了包括美国、日本、包括香港各大媒体的引述，同时引起了情报界的注意啊。因为苏启不是一般人，苏启不是一般的学者，他是了解两岸的战略学者。苏启在李登辉时代呢，曾经呢是出任过这个台湾的陆委会主委，而在马英九时代呢，苏启就已经最高做过台湾的最高情报首长，所谓台湾国安会的秘书长，每天分析来自台海的军事情报，同时上层给马英九来做判断，另外也可以接触到美国的战略情报。另外呢，苏启也在台海啊，可以说是吃得开。另外他提到的一个中国各自表述啊，这个九二共识是北京大陆可以接受的，因此苏启呢也多次访问北京，接触到北京的对台重要的智囊，可以说两岸四地包括美国的重要的战略情报苏启都有掌握，所以他的文章出来之后是有分量的。苏启连续这两篇文章啊，首先提到呢，他分析了1949年之后，中国大陆解放军呢多次出境作战的特点，是对台海未来作战可能有启示。解放军1949年之后打过几场战，包括朝鲜半岛的战争，包括越南方向啊。这个首先呢是援助越南抗击法国和美国的军队，另外呢后期也进行过这个对越自卫反击战，另外在台湾的外岛也进行过夺岛战，另外中印边境、中苏也进行过相应的作战。而这些作战特点包括：第一，台湾呢是可以从中得到这个启示的；第一呢是作战的地点，大陆选择都在大陆的周边，并不会越界太远，不会深入太远。第二个呢是涉及中国大陆的主权，包括领土这个尊严呢是绝不让步，这一点中国大陆是非常坚守的，台湾问题必须要思考。第三个呢是多数是不宣而战，并没有太多的宣战的形式，说打就打，甚至是突袭闪电战的方式来进行打的。第四个呢，而在突袭之前，往往呢是在大陆的官方媒体当中呢有大量的这个警告式的词语啊密集的出现，包括一些严重性的警告，包括啊像是这个绝不做事，事可忍孰不可忍，或者不能够玩火自焚等等，这些大陆惯用的警告词的词语呢出现在最高级的官媒。第四个呢，就这个官媒发言之后，除了这个媒体啊相关的部门发言人之后，很可能是高级的官员直接发言，而高级的官员直接发言之后很可能就是突袭。第四个、第五个特点呢，就是中国大陆这个战略的目的一旦达到，就会迅速的收兵。这些所有出境作战呢、啊，战争拖的时间都不会很长。一旦达到中国大陆想要的战略目的，他就迅速的收兵，见好就收。苏启分析了这些特点之后的结论说呢，解放军如果未来要对台动武的话，很可能也会第一，坚持这个主权领土的原则，这是绝对不会退让的，是非常重要的，而且会非常坚定，在军事出手上将会非常的迅速。同时现在面对一个强大对手美国包括日本呢，主要是阻遏美日的介入，所以军事上要快速的出手，而且是速战速决。那么苏启还特别引述在情报圈当中有一句话，是一个战略判断，说未来台海之战呢，打不打主要看台湾，打不打看台湾是看台湾要不要走向更加独立台独的倾向，而且呢真打假打是看美国，是美国是否真正的介入，最终真打假打是看美军介入的程度，而实际上大打小打是看北京真正对于这个解决台湾问题最后是以实际的控制占领，还是说以警告式的占领外岛，真打
大打小打，最后就看台湾。这苏启提到，另外苏启还特别分析到，最近呢这个打的个规模来看呢，解放军有了新的调整。苏启引述美国一份情报啊，注意他是能够获得美国情报的，他说美国一份情报说，现在解放军要解决台湾问题的话，最新的一个结论是必须阻遏美军美日在几周之内用速战速决，几周之内解决这个问题。这苏启的文章，苏启文章的下篇呢，第二天连载当中特别提到呢，他在分析解放军出手的可能性当中提到，最近这几年台海出现了质变，这个文章特别提到出现了五大质变，所以很可能真的会出现这个解放军出手的情况。他说五大质变是台海这几年最新特点，第一个质变是蔡英文上台之后台独的倾向啊，更加的冒进，更加的猖狂。第二个质变是美国台湾、日本台湾、美台、日台的关系更加紧密，而且军事上、政治上更加挑衅中国大陆。中国大陆除了官方以外，内部的民意啊，给予大陆官方的压力倒逼也是越来越这个高涨，所以呢，这是第二个质变。第三个质变呢是相关啊两岸的军力出现了质变。以往呢，台湾在某些地方制空啊、电子的搜索等等方面有优势，但现在解放军全面在台海这个局部全面可以压制台湾，这军力的质变。第四个质变呢是台湾的方面啊出现了变化，大陆明确的判断台湾岛内包括民心、军心、士气、想不想打仗等等呢有质变，所以大陆一旦真的攻打台湾的话呢，台湾可能士兵根本就不会长时间抵抗。这第四个。第五个很重要是2020年这个时间节点，2020年这个质变很可能呢民进党会再度连任，甚至特朗普要再度连任，美台两个主要的领导人都再度连任，台海又更加质变，所以2020现在算起来还有15个月是质变的开始。所以苏启这个文章最后一个结论说，千万要警惕，不要轻视中国大陆最近发出了连串的警告，这是第一。第二，他说台湾有的人现在淡化大陆警告，而且提出两个概念，叫做这个台独无害论啊，另外是美军元首论，也就是说台独是没有危害、没有危险的，另外美军一定要驰援帮助的，这两个论调实际上非常危险，可能会误导台湾的军心民心。看看全球其他军情谍报。据路透社报道，英国海军的22000吨的船坞动力舰最近在访问越南途中，故意靠近中国西沙群岛附近的海域航行，凸显所谓英国的航行自由。中国大陆解放军派出了一艘解放军会舰2架直升机，逼近英国的军舰展开驱离警告。最新情报披露说，英国这艘闯入中国西沙海域的船坞动力舰搭载英国海军陆战队特遣队，并且搭载4艘的7.5还有3架大型直升机，同时还运送大批的作战的2栖坦克，显示英国南海的所谓行动作战力。而对于英国军舰未经允许擅自非法进入中国西沙群岛领海，中国外交部和国防部强烈敦促英国军方停止挑衅的行为，并且提出强烈的抗议。另外，日本 NHK 报道，日本海上自卫队最大的直升机的航母会舰加贺号日前在南海航行的时候，被2艘中国大陆解放军的054A 导弹会舰抵近监视实际控制。日本当时还特别安排了日本的媒体随日本的军舰在南海行动，并且拍到了中国大陆解放军海军的舰艇在南海域抵近监视日本这艘准直升机航母的画面。日本媒体引述军事分析说，虽然当时中国大陆解放军并没有对加贺号准直升机航母在南海采取危险的行为，不过这也凸显了解放军加强在南海的有效控制。据美国军报道，9月9号是朝鲜庆祝建国70周年，朝鲜在首都平壤展开了大型的阅兵仪式，这是今年美朝峰会后朝鲜第一次的阅兵，而且仪式比较低调，没有展示以往朝鲜声称的杀手锏武器，可以搭载核弹头，可以威慑美国的朝鲜的洲际弹道导弹没有出现。不过西方军事界注意到，这次朝鲜的阅兵式上展示了朝鲜多种改进的导弹，作战的性能都比以往有明显的提升，当中包括 KM-06 型的地对空导弹，去年已经秘密在朝鲜服役射程150公里。尽管说朝鲜这款导弹与俄罗斯的 S-300 导弹、中国的红旗防空导弹相类似，被称为朝鲜版的爱国者导弹。另外一款是朝鲜的金星三型的反舰巡航导弹，射程130到250公里。西方情报界估计，这是朝鲜从俄罗斯或者经第三国秘密获得的技术，可以在导弹快艇或者陆上的导弹发射车发射。另外还有一款是朝鲜自行研发的 KM-09 型的多管的火箭炮，射程190公里，可以大面积的攻击覆盖韩国的国土。香港军事方面指出，朝鲜当局在本周日刚刚进行过这次阅兵，金正恩本人没有讲话，表现是相当的克制，没有提核威慑，没有展示核导弹，不想刺激美国，是为美朝未来的无核化谈判留下一手。据凤凰卫视驻澳大利亚记者杨海英在现场发表报道说，澳大利亚主办的卡卡多2018最大规模海上演习有27个国家、3000多名军人参与，9月上旬至今举行。中国大陆解放军派出了黄山号导弹会舰首次到现场参与演习。香港军事部长指出，美国和他的盟军把5花8门的国家凑在一块演习，炫耀美国超级大国的指挥控制、通讯情报和资讯战能力，而中国大陆解放军也可以趁机深入了解敌我友，打好心理战。报道说，这次澳大利亚海上的演习一共有23艘军舰和潜艇
领参与，澳大利亚派出了21架战机展开演习，各国军舰彼此熟悉，避免在公海未来可能发生冲突，演练协同灾难救援。而中国海军派出了黄山舰，特别在海上与各国共同参演，包括直观战术机动演练，还有警戒队形的演练和超视距目标通讯演练三个科目的训练。同时，黄山舰还参与了主炮实弹射击、联合反潜、编队防空和航行补给等科目演练。而在海上的操演重点训练了海上的训练通讯演练和其他作战的操演，熟悉海上的自由对抗。香港军事报道指出，达尔文港是澳大利亚最重要的战略港口。2011年开始，美国海军陆战队的分遣驻地就在这里，而中国大陆这次能派出海军深入到这里参与，已经是突破。好，就要提到是在澳大利亚展开了这个海上的演习呢，解放军首都派出了会舰啊参与到澳洲参与。问一下马先生，这次解放军虽然只是派出了一艘军舰有舰载机啊参与这个演习，但实战的科目还是不少，在海上与多国进行切磋，你怎么看？27个国家五花八门，哎，这敌是谁呢？那不用说了，一定是以美国为首的和他的这个盟友，亲密盟友。那么这一次敌方面最大的卖点呢，应该是他那个昂贵的隐形驱逐舰，说是驱逐舰，其实是15000吨，而且这个身价呢是32亿美元，啊，可以和航空母舰和那个弹道导弹核潜艇相比，这么贵的玩意儿就贵在隐身。啊，那么中国可以在这个演习当中呢，看看这隐身隐到什么地步，是不是这个比它的15000吨的那个大庞大身影隐身到1%这么小？如果在未来的战争对付这种隐身舰，应该怎么打法？哎，这个是知己知彼，要知道敌。那友是谁呢？那当然是巴铁了。那么巴铁是派了这个战舰和中国一起演习。那到底这个中巴之间那个海军的协同能够达到什么地步？这个也是这个中国舰只在这次要扬威海外的一个重点。好，马先生提到解放军呢，首度参与在澳大利亚的海上的对抗演习啊，对解放军来说是磨练实战，也是透过这个呢互相了解啊。说到这个打仗，首先第一步啊，就是要发现敌人，当然也不能被敌人发现。美军最近专门演练关闭这个 GPS 展开攻击演习，解放军也受到了警示啊。中国不断打造的北斗，马上就要真正的覆盖全球，投入实战。看一个片段。据美联社报道，美国的航空管理部门突然发布禁令，9月上旬某时间，美军的航母打击部队要在某地展开 GPS 高强度干扰测试， GPS 将会暂停服务。美国军方通知说，这次美军的 GPS 测试干扰区域非常宽广，最宽的距离超过600公里范围，演习的范围，美军演习范围内3000米高空内所有 GPS 信号都可能受到影响，或者直接会暂停服务。情报披露， GPS 全球定位系统1964年问世以来，美军依靠 GPS 的精准指引打赢了多场高科技战争，美军从单个士兵坦克到远程的巡航导弹、航空母舰、核潜艇都依赖 GPS 提供了精确的定位、攻击等信息支持。GPS 系统成了美军的力量倍增器。不过，美军内部也提出不能过分的依赖 GPS。如果美国的敌人摧毁了美军的 GPS 卫星，美军将如何作战？因此，美军近几年每年都会演练关闭并失去 GPS 之后美军作战的攻击。情报显示，今年4月份英法美联军在攻击叙利亚的时候，美军就曾经多次的封锁、切断了叙利亚上空的 GPS 信号，直到俄制导弹攻击失灵打偏。而美军今年出了轰击181的大型的空军战机演习期间，美国军方主动关闭了演习区域和周边海域的美军的 GPS 信号，演练美军多类型的战机、攻击机、轰炸机、预警机、猎户座的反潜机等多类型战机在没有全球定位支持下的作战状态。而美军这一行动连带的后果是，当时导致周边的国家的定位服务瞬间失效，有的国家还抱怨美国没有事先通报。而情报显示，虽然不少国家都已经和美国签订了 GPS 全球卫星定位服务的安全协议，不过一旦发生战争这样的极端状况的时候，美国可以对他认定的敌对方实施报复，美军有可能直接切断敌对方或者他国的 GPS， 毕竟美国人掌握了 GPS 定位系统的主导控制权，这也是中国俄罗斯不想在涉及军事定位攻击导引关键技术上受制于美国的战略原因。所以俄罗斯发展了俄罗斯的格罗纳斯系统，中国军方发展北斗系统，连欧洲都联合发展欧洲的伽利略系统，减少对美国 GPS 的战略依赖。而据台湾的军事连线杂志披露说，多年前中国大陆解放军在某次大型的军事演习行动当中， GPS 信号曾经被突然切断，导致演习部队不少装备设施包括指挥系统失效，演习无法正常的进行。而这件事给予当年的中国军方高层带来很大的震动和启示，也坚定了中国大陆要自主研发自己的服务于解放军的全球定位系统计划，并且迅速推展。
而中国大陆北斗卫星系统2012年进入测试服务不断完善，最新的情报披露说，北斗系统第36颗卫星已经启动。中国规划是在今年要完成北斗系统对一带一路沿线国家区域覆盖，到2020年前达到覆盖全球，对全球提供中国自己的全方位的定位导引服务，定位精度最高是2.5米。而随着北斗卫星系统不断升空组网，中国大陆解放军陆海空火箭军电子支援部队等一线部队已经配置解放军大量的北斗导引的定位装置，对解放军战车、战机、军舰甚至单兵配置导引的装备。中国大陆还依据北斗研发出新一代的精确制导的攻击炸弹和导弹。最新的情报披露说，解放军在某次东风21D导弹试射的时候，解放军曾经主动的屏蔽了 GPS 信号，依靠军方自己的导引系统，东风21D导弹命中千里之外的解放军内陆的靶场目标。而英国的 BBC 也报道说，中国国产的彩虹四无人机在伊拉克的战事当中，利用北斗专区的定位系统，对地面发动了超过150次准确的攻击，命中率高达97%。好，评论提到美国在9月上旬呢进行这个关闭 GPS 啊，让美军的作战武器包括航母和战机呢进行独立作战，向美国隔一段时间就会这样打一次啊。联系一下美国的军事观察员袁作坚，袁先生，你能掌握的情报，美国这样的训练对美军的实战有什么启示？另外，解放军发展北斗，美国怎么研判？这个倒不是说把 GPS 信号关掉了就影响解放军的战斗力了，因为目前来说，解放军经过96年台海危机之后啊，已经慢慢开始摆脱了对 GPS 的依赖了。当时呢，美国在 GPS 上动了手脚，所以啊，解放军的导弹呢就找不了北了，军舰呢啊也不知道自己的正确位置在哪了，这样造成很被动。那么经过这20年的发展呢，中国就有自己的这个北斗系统也起来了。那么北斗系统呢，现在啊第二代、第三代这样要做的话，但是北斗系统它要全球布局的话，按原计划是得到2020年才可以，现在还是逐步完善的阶段。跟 GPS 相比呢，啊，北斗是因为它有一个区域性，而且有地面接收站，它某种程度上它的一个定位可以准确，但是它并不是一个全球覆盖的。啊，美军这个动作呢，其实有两个意义，一个是不让你用 GPS， 第二个是你用北斗，我还可以干扰你。那么，所以这个北斗覆盖全球，在远离20000公里之外的地方，你能不能有效的抗干扰？特别是在战时没有地面这接收站的时候，能不能有效的抗干扰？这才是最关键的。好，两位分析到啊，这个作战系统当中呢，重要的这个发现和导引的这个系统，这个话题先放一边呢。本周另外焦点在台海，台湾在本周两场演习最受关注的是海空实战的所谓天龙操演，关键问题是模拟解放军可能在东部突袭。看一个片段。据台湾自由时报报道，台湾军方的空军和海军从本周开始举行大规模台军的年度战术总验收，模拟中国大陆解放军出动大批解放军战机和军舰再度绕台湾台岛演训，并且解放军由演训当中突然转为对台湾展开军事的突然袭击，从台湾东部的海空域向台湾本岛发动海空的突然攻击。台湾军方的海军和空军部队参演对抗的模拟了红军和蓝军双方进行战机和军舰大部队的对抗演练。台湾军方官员表示说，台军这次大规模的海空的军事操演是在台湾东部的海空域进行的，由于参演的战机和军舰数量庞大，演习的区域几乎达到了台湾所管辖的台湾全部区域1/4相等。当中台湾空军的战术年度的操演验收代号名为天龙操演。最新情报说，台湾军方原来部署在台岛东部和西部的空军基地的金国号战机、幻影战机、 F-16 各类型的战机在演训期间都会调派到台湾的东部海域展开空中的对抗。而台湾军方的高层披露说，由于中国大陆解放军现在的战机包括轰炸机、预警机、侦察机频繁地出现在台岛的东部的海域，而且出现巡航逼近台湾的空域，台湾空军要重点演练东部空防。最新情况披露说，这次台湾的海空军联合的操演当中，台湾海军舰队年度的战术统验收代号是海强操演，把台湾海军现有的各类型的军舰的编队打散，分别组成模拟解放军的红军部队和蓝军两军部队的舰队，在台湾东部海域展开红蓝舰队对抗演练。台湾海军本周的演习是要模拟中国大陆解放军的军舰的舰队在进行了远海长训，包括绕台湾岛东部海域演训期间突然会对台湾发动海上的攻击，台湾海军的舰队立刻要迎战，并且与海军和空军联合作战的方式反击解放军。台湾媒体报道说，这次演习当中，台湾空军的副司令公开的强调说，本周展开的海空的操演是以滨海决胜作为场景，结合台湾海军的海强操演和海空联合操演项目，强化台军的海空联战的效能，同时又希望提升台湾空军整体的反制作战能力。而今年海空操演突出的是实战
和应对突然袭击。而有接近台湾军方消息是，像军情官大使栏目批评说，今年在本周举行的台湾海空军的年度战术总验收的操演，实际上是提前进行的，主要是台湾军方关切到近年来中国大陆解放军的战机和军舰绕台湾展开实战演训日益频繁。台湾的军方高层承认，除了台海当面以外，现在台湾岛的东部和南部的海域也成为防卫的重中之重，而中国大陆武力统一台湾的可能性正在提高，两岸局势越来越紧绷，台湾军方必须预做军事阴影，加紧备战。好，评论提到台湾军方的海空军部队本周展开了大范围的操演，重点演练是所谓东部的这个反制啊，因为台湾意识到呢，解放军的战机啊、军舰呢，现在绕东部越来越频繁，到底怎么看这个台湾东部的海区呢？稍回来听听香港和台湾分析。另外关注呢，中国派军参与俄罗斯大规模的战略演习，美国强烈关切，美国还警惕中俄这次演习有秘密的科目，稍回来分析。本周关注焦点呢，台湾的海空军本周高调进行大范围的海空反制的操演，反制解放军未来可能在东部的突袭。今天请到台湾施校委香港马鼎生分析啊。先问马先生，台湾以往的这些演习呢，没有这么强的针对性，这次指明是东部大范围，你怎么看？就是说，一旦是开战，那么一定主力战机这300架不能让它消灭在地面上，一定要飞起来，先躲到东部，然后这个台湾岛和西部就交给 F5 去当敢死队了。那么打了一轮以后，这一班这个三百个主力再返回来和这个解放军争夺台湾海峡的制空权。哎，这个是这次这个声东击西的演习的一个这个不说话，其实这无声胜有声的一个部分。第二个就是30,000平方公里的禁航区。这个有点意思，我们看看这图啊，30,000平方公里。为什么30,000呢？因为首先日本这个与那国岛，它是有一个这个飞行情报区，或者说是这个防空识别区，台湾是不可以在这里演习的。那么菲律宾巴坦群岛以北也有它的一个防空识别区，或者是飞行情报区。是不可以让台湾演习的。那么台湾能演习的这个30,000平方公里，很明显就是这块了。这一块其实不是真正的决战，决战不可能是台湾的东部，只能是台湾的西部。那么这30,000平方公里翻过来摆在这里，我们就可以知道台湾要和大陆的决战地区是这里，这就是一个声东击西的架势。好，连现场台湾的施校委啊，已经在台湾掌握情报。这次的操演重点防范东部，是不是台湾军方感受到解放军军舰战机现在绕台湾东部密集的这种军事压力？大陆的军机啊，进行一个恒常性的绕岛长航训练。那进行绕岛长航训练的时候，它本身的组合有包括像轰6的轰炸机啊，以及包括像各种的这个电侦电战机啊，甚至于也有部分的这个航段呢是由这个歼11战机护航等等。在这个情况下，那台湾的这个空军呢就必须要借由整个演训的过程去模拟，如果说今天这些进行绕岛那个远航长训的这些轰炸机以及战轰机在对台湾进行一个攻势性作为的时候，这个时候台湾的空军该如何防御？所以呢，这个时候由于台湾的这个空军，我们知道它以战机上来说有3种不同的这个机型，那另外其实也有一些大型机可以模拟大型机进行这个作战的任务，所以它就可以借由这样一个不同机种之间呢进行一个模拟对抗例如用幻影2000对抗 F16 或者 F16 对抗 FCK1 FCK1 对抗幻影2000等等，这样一个接连的翼机种对抗。那在进行翼机种对抗的这个过程中呢，机队它可以平均去扮演攻击军或是防守军，然后这个角色可以交替可以互换。好，问一下马先生，台湾显然呢就这个东部的海空域呢进行反制演习，解放军未来的军舰包括战机在东部的巡游巡航会不会受到影响？这次演习主要是西兵东调，也就是说，台湾如果要打的话，台湾没有主动权，是大陆首先打过去，这个导弹炸弹，那么台湾的飞机一定要在第一波导弹炸弹来之前，它这个主力的飞机完全逃离这个台湾上空，这才能避过第一波的打击。所以
它这个应该是真正模拟战争时候是倾巢而出，主力战机300多架全部要从山洞从隐蔽部逃离陆地面，然后向这个东方太平洋飞，躲过了以后杀个回马枪，在这个台湾海峡甚至在大陆上空和这个解放军进行决战。好，谢谢两位分析。本周焦点呢，台湾海空军大范围呢在东部展开了演训呢，除了刚才提到的战略目的呢，还有台湾媒体披露说啊，也是为一旦台海开战的话，一旦台湾认为打不赢了，在台湾东部开辟这个安全的空中和海上走廊，让台湾军政界可以撤离到美国军舰或者日本基地。这个话题我们密切留意啊。稍本周另外一个焦点关注一下中俄大范围的战略演习，解放军到了俄罗斯，美国关注中俄演习有秘密的项目，进入军情互动。回应一下凤凰网友问题啊，备受关注的俄罗斯大规模战略演习，解放军派兵到俄罗斯参与啊，而且是规模之大、数量之大，而且是装备之多，备受关注。网友问一下马先生，美国除了强烈关注假想敌以外，美国也担心中俄没有公开的科目，到底打什么？美国不是看中俄的武器装备，也不是看它的那个硬件，主要看软件，看中俄配合的怎么样，中俄是谁是主谁是客，哎，这个是美国关注的，这也是我们中国人民关注的。因为3000解放军到了30万的俄军的演习这个场地，而且人家是主场，那完全是俄军占了很大的主动权，压倒优势。中国的解放军虽然是到了异国他乡，在进行联合演习的时候要保持自己的中国特色，保持自己的主动性，才能在演习当中得到很多，什么也不失去。国际现在还有一个焦点呢，就美国和伊朗的军事对峙啊。美国的高官多番的对伊朗发出了军事的恐吓和警告，而且同时呢，就在本周，美国和英国的海军呢，在红海波斯湾一带展开反水雷的演习。美军的第五舰队司令官警告说，发现伊朗蠢蠢欲动，而伊朗说呢，会筹划相应的海上封锁演习啊。节目最后看看美英演习。以上军事观察，我是夏洛三，我们再见。